家好，今天的这期视频呢是大家期待已久的 Room Tour。原本呢我们是不打算那么快去拍的，因为想着房子现在的状态呢，还有很多装饰性的东西我们还没有挑选好。但其实现在的这个状态呢，就是房子最真实的样子。房子的建筑面积呢是144平，电梯入户的户型4室2厅2卫和一个入户花园。主卧和次卧呢，我们都做成了带洗手间的套间，然后还有一个书房和衣帽间。这个房子呢是作为我和小周的婚房，所以设计的时候呢是按照我们俩的生活习惯和需求为重心去设计的。因为想到以后呢还有很多的未知性，我们肯定也要继续努力挣更多的钱去换大房子，所以我们在设计次卧的时候只做了简单的装修，没有设置儿童房。平时次卧呢，就只有我妈妈过来看我的时候会住上几天，其他时候都是空着的，没有人住的。房子的基本情况呢就是这样。那我们从入户花园开始吧。电梯一开门呢，就是我们的入户花园。我们在靠近窗户的这一边做成了猫猫的活动区域。上面这只憨憨呢，是我们家的老二铁牛，大名叫花卷。底下的这只呢是老大二狗子，大名米饭。为了避免它们趁电梯开门的时候跑出去，还给它们加了2个围栏。旁边还有一个小的储藏室，用来放一些不经常使用的杂物。另一部电梯一进来，我们做了一整面的柜子，作为鞋柜和一些日常用品的收纳，比如吸尘器、行李箱、工具箱、药箱，这些都藏在这一面的柜子里。因为我们是电梯入户，所以当初设计的时候呢，就想要好好利用这个入户花园。从电梯门一打开，就可以感受到整个家舒适温馨的氛围。所以我们在这边有猫猫玩耍的地方，养了鱼，摆放了一些绿植和花。卸掉一整天的疲惫，换上舒服的家居鞋，我们一起去客厅看看吧。客厅的风格呢比较简约，整体以木质为主，而沙发背景墙则选用了天然花岗岩，每一块的形状大小都不一样，以天然的厚重感来压住整个客厅风格的格调。我们以前住的那个家呢，只有一张小小的沙发，每天晚上2个人窝在沙发上看电视，特别的拥挤。所以呢，在设计这个房子的时候，我们理想的客厅呢是有大沙发、大电视和家庭影院的效果。平时白天可以在客厅看看书、追个剧、喝个下午茶或者练个瑜伽。晚上可以打开影院模式，享受只有2个人的夜生活。Hey Siri， 打开影院模式。这里是小周的宝藏天地，里面全是他这些年来收藏的各种东西和珍贵的回忆，去世界各地游玩带回来的纪念品，收藏的相机、宝丽来和各种的书籍，还有每年都会收集一本的故宫日历。我们把最美好的瞬间都用宝丽来打印了出来，贴在了墙上。相框里也是一些珍贵的证书，比如小周的毕业证，我俩的订婚书。打开这个电子相框，会循环播放小周的摄影作品。他经常会坐在这儿，打开唱片机，听着音乐，欣赏自己的作品，开始自己的凡尔赛文学之路。平时我也会在这里写视频的脚本，剪自己的视频。到了晚上，小周就会玩会游戏，处理一下工作，还会看一下我的视频，给我提一些建议。书房是小周的天地，衣帽间就是我的地盘啦。
我的衣帽间一共有4个部分：挂放区、梳妆台、包包柜和叠放区。放眼望去，能看到的都是我的东西。小周的衣服只有一个小的角落，梳妆台基本没有什么收纳，只是把所有的东西都摆放上去。我对收纳这件事比较头疼，大家如果有什么收纳的小技巧和建议，欢迎来评论区或者弹幕区里告诉我呀。我的衣帽间就是这样咯。厨房是我和小周最爱的空间。我们最开始的想法就是想要一个跟客厅融合在一起，可以边做饭边聊天交流的开放式厨房。我们选了一个大岛台作为餐桌，平时2个人会研究各种各样好吃的东西。到了周末也会邀请朋友来家里聚餐。小周做饭特别好吃，平时做西餐比较多，特别是他煎的牛排，绝对是米其林级别的。我做的会偏家常菜一些，厨艺还有待提高，之后也会学一下烘焙，大家可以一起期待一下。我们专门设计了一个水吧台，配上即热式的净水机，平时泡个茶、喝杯咖啡特别方便。我最喜欢的地方就是这个高位拉篮，里面可以放满各种各样好吃的零食和肥宅快乐水。我们还在岛台上装了一个升降插座，对于特别爱吃火锅的我来说就特别方便，不用再扯上一条长长的插线板。另外它还有无线充电的功能哦。晚上睡觉前，我们偶尔也会坐在岛台上喝杯小酒，聊聊我们一天遇到了哪些有趣的事情，或者一起做一些计划。厨房整体以黑白为主，橱柜选择了白色的柜体，也是为了能够拉伸整个空间的层次感，提升空间的明亮感。储物空间也是足够大的，一整面的高柜可以容纳我们所有的生活用品，冰箱、烤箱、洗碗机，包括藏进柜子里的洗衣机、烘干机等等。厨房所有的电器摆放位置，我们都提前做好了规划，100%还原了之前的设计图。关于卧室的灯光，我们做了很多功课，研究了哪种色温能令人更舒适，更有助于睡眠，所以我们卧室的每一款灯的功能和氛围都不一样。因为小周的睡眠质量不太好，我们想把卧室跟外面的空间区隔开，形成动静分明的状态。卧室就是只用来睡觉休息的地方，所以我们决定卧室不做任何的功能及收纳，定制了一张2.1乘以2.2米的大床。床垫和床品也是按照这个尺寸去定制的。主位我们定制了双人的洗漱台，整体的色调以灰色、白色为主，并且所有的管道都是暗埋的，看上去会让人觉得更干净整洁。智能马桶选的是壁挂式的强排马桶，水箱入墙可以更节省空间，悬空壁挂式也可以避免卫生的死角，打扫起来更方便。淋浴选的是一个大顶喷和手持的花洒，顶喷的水流特别舒服，洒下来像雨淋在身上的感觉，让原本从来不用顶喷的我从此喜欢上了。我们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咯，因为时长的原因，像次卧、次尾，还有很多有意思的细节的东西都来不及给大家介绍了。比如我们全屋智能Home Kit、小周的书房，还有很多好玩的东西，只能在下次再给大家介绍了。如果大家对哪个空间感兴趣，想了解的话，欢迎在评论区或者弹幕区里告诉我呀，我会再拍一期视频给大家介绍的。喜欢我的视频，请给我1键3连，多多支持哦。Just can't